你没有看过这种喷头的车用镀膜机吗？这是日本车用领导品牌 Soft99所推出的车用镀膜，而且同时又有快速施工、持久拨水的2大特点。龙卷风是大范围暴风喷洒，比一般市售的镀膜范围更大，洗车后不用擦干水分，直接喷射，无论是车身、玻璃、大灯、轮圈都可使用。对了，使用玻璃前请记得用去除油墨功能的玻璃清洁剂来清洁玻璃哦。大范围龙卷风镀膜，让你不到1分钟内就能够完成前挡风玻璃跟隐形盖的镀膜，并且在表面形成抗污拨水的镀膜。另外，它还有特殊增艳粒子，能够让车身的发色看起来更自然亮丽，让车身摸起来更滑顺。最重要的是，防止脏污附着在车身上。玻璃有超拨水的镀膜，就算是狂风暴雨，也能够让你看清四周路况。车身可以持续5个月，玻璃3个月，不止快速施工，还能更持久，更可以拿来当做专业镀膜的维护剂来使用哦。施工快速、持久拨水，又能够增艳的龙卷风镀膜剂，是你保养爱车的最佳选择。